环节，说我还有点糊涂。鸟儿在头顶把森林叫醒，甜甜空气让我很舒服。天上太阳已红扑扑，看起来很模糊。远处山坡有几棵小树，去年冬眠前我没记住。青草香，山坡甜，喝着露水，靠着树，抬起头，踮脚尖，加快我长大的脚步。吹口哨，哼着歌，摇摇晃晃找到路。放得开，揉眼睛，长大的我还有点小糊涂。空洞下，冷个里个冷个冷，还好我及时锁住了地下通道的入口，熊大熊二肯定是进不来的。心情舒畅，干活去了。光头强，光头强住手！你这个光头强，不准砍树！熊大、熊二，你们是怎么进来的？哦，对了，我怕什么呀？为了防止熊大、熊二的打扰，我不是早有准备吗？让你们尝尝我水果大炮的厉害！啊！哇！这下知道我强哥的厉害了吧？好吃，甜。你也来点儿。你就知道吃，你忘了咱们是来阻止光头强的吗？哎，光头强哪儿去了？哼，还想阻止我砍树？今天就把你们一起抓了。可以！熊大，你快想个办法呀！光头强的火力太强了呀！哟，想拿武器，门都没有！熊二，接着！嘿嘿嘿，哼，熊二，你来防御，俺来攻击。嗯，好，保护森林，熊熊有责。哟，还敢抵抗？哼，看我的水果炮弹！熊二，慢防御，来嘞！嘿，机会来了！哎呦，好疼啊，熊二。俺是叫你防御，不是叫你打俺的。俺知道错了。好机会。有，行。打歪了。哎呀，这啥枪法？幸好打歪了。熊大，这是咋的了？熊二，柱子不稳了，小心。哦。好险，好险呀！熊二，小心上面！熊二！真是天助我也！熊二！在这儿呢！你没事吧，熊二？哎，没事。熊大，你快跑吧！你比俺聪明，等你打败了光头强，你再回来救俺。你说啥呢？俺要先救你。咱们俩一起打败光头强，熊大，来，加油！这可是打败熊大、熊二的好机会呀！坏了，
不是吧？怎么一到关键时刻就这样啊？嘿，不能害人了，光头强，那俺就先惩罚你吧。熊大侠，一切好商量。哟，别想跑！嘿，哎呀，可以！哎呀，我让你追，我让你追！不对劲儿啊！不好，地洞要塌了！幸好我还有另一个出口，先走一步啦！地洞要塌了！哎呀，熊二还在里面！这完全卡住，根本搬不动呀！熊大，快来救俺呀！怕！俺来了！熊大，你快帮俺把木头移开呀！熊二，地洞要塌了，咱们得赶快离开这里。来，一起用劲儿！哦！马师呀！熊大，地洞撑不了多久了，咱们得赶紧的，熊二，你放心，俺一定把你救出去。熊大，再这样下去，熊大也出不去了。熊大，你别管俺了，洞要塌了，你就快走吧。啥？熊二，你说啥呢？你有这时间放弃希望，还不如跟俺一起抬，俺是不会丢下你的。熊大，呀，这木头这么重，光头强的小身板是咋落进来的呀？是哈。等一下，光头强一定是用了啥工具。绳子、滑轮。啊，俺知道了。熊大，你真是太聪明了。那当然啦。咱们快跑吧。好累啊。都怪熊大熊二坏我的好事。这下完了，我交不上了。赶紧跑。再往前，应该就快到出口了，快跑！好恐怖呀！终于到出口了，好累，跑不动了。也不知道熊大熊二逃出来没。光头强，熊大熊二，没想到你们俩跑得还挺快的，这么快就追上来了。光头强，这次一定饶不了你。地洞快撑不住了，熊大熊二，咱们先修栈，先从这里出去再说。熊二，快看，就要到出口了，终于要逃出去了。我的脚卡住了，救命啊，熊大熊二，救命啊！终于逃出来了，太好了！新鲜的空气感觉真好啊！光头强呢？不会还在地洞里吧？熊大，太危险了，你别去呀！不行，救人要紧，
光头强砍了这么一大片森林，这是他自找的。不行，救人要紧。熊二，你在这儿等啊，一定要赶紧上来呀！救命啊！救命！光头强，别怕，俺来救你了。马上咱们就可以出去了。熊大。这是光头强。熊大、熊二，你们要干什么？俺说光头强，你就这么对你的救命恩人呢？谢谢你们了。光头强，你刚刚说啥呀？哎呀，俺没太听清呢。我说谢谢你们。光头强，原来你挺会害羞的嘛。光头强，赶快把地洞的坑填满，你的任务才算完成。不填满就没饭吃。我这都干的什么事儿啊？重返童真，感受欢乐，随心而动，我们一起出发。去接触才会真实。去感受才是无畏。新年轻，身无畏。方特欢乐世界，方特梦幻王国，方特成就欢乐梦想。在这森林里有一种我最爱的东西，香甜美味，特别让我难以抗拒。苹果香蕉里任何东西都不能和它一比，在我心里有了它就要幸福和甜蜜。就这样抱着蜂蜜一起向前行，再苦再累我也不在意，因为它我就会开心无敌。就这样丢开那种睡到自然醒，烦恼忧愁统统化作动力，舔一口呀，早安，我的蜂蜜，永远。